捷安乡内银发健康据点从农历年之后陆续开课了，同时结合县警局交通队、捷安乡卫生所、慈济医院失智共照中心，二月份开始巡回全乡各站进行健康福利政策宣导。乡长游淑珍积极走访全乡有27个银发健康站来参加开站典礼，希望在有限的资源之下，借由公部门和民间协力资源整合，提供长辈们多元的生活知识还有服务。捷安乡总共有27处的银发健康据点，是花莲县普及率最高的乡镇。为了提升银发族生活品质，乡公所在各个银发健康据点开课时，也启动了2021社会福利关怀列车，结合了县警察局交通队、捷安乡卫生所、慈济医院失智共照中心，从二月份起巡回全乡各站来进行健康福利政策宣导。营养素在我们的餐点里面都包含在这边，那还有一个是预防失智。预防失智，我们就会盘点好这个社区有关长者的资源。在捷安乡代会主席邱美云的带动之下，乡长游淑珍跟着长者一起来做健康有氧运动。另外，为长辈们供餐的卫生安全性，乡长游淑珍也特别送上了暖心便当盒，当作开学礼，祝福长辈们平安吃饱饱。四姓宜居，银发乐活，就在快乐幸福的捷安乡。看到我们年后呢，陆陆续续的健康站开课，我们看到了长辈的活力跟热力。谢谢我们各个社区发展协会开启的这样的一个志工服务，也谢谢代表会给我们挹注这样的资源跟能量。每一个健康站为我们付出的理事长还有志工，因为有你们才能够健全我们所有健康站的学习跟我们的课程。捷安乡有将近7900位70岁以上长者，为了提升并奖励各社区福利站举办成效，在代表会支持下，110年开始会依实际人数划分补助集聚标准，并且透过不定期的访视了解各站需求，希望在有限资源下尽力满足服务的需求，把捷安乡建构成为更适性宜居的环境，守护每一位老人家。记者刘明胜捷安乡报道。